姐，上车。姐，老身深炖的，趁热喝了。哎呀，姐，你那个肝脏的 CT 片子我已经看过了，今天无论如何，你必须跟我回去接受手术。姐，现在不行，清楚他。你那个小青梅吗？你自己看一下，他昨天晚上跟谁在米其林3星吃的晚饭？徐一凡。小凤，姐，对不起。小凤。秦主任，你怎么又擅离岗人？现在是工作时间。我才做完一台手术。行了，没有一番帮你，你确定你能做成这台手术？重要通知，林氏千金的手术会有国家级别的专家组前来观摩。哎呀，院长，我听说这次如果成功的话，没错，3级评级以及国家重点学科奖项。这次病例需要多学科会诊，脑干位置，肿瘤位置还存疑，我怀疑是脑干胶质瘤，伴发血管畸形，手术难度极其复杂。够了，徐医生已经确定了，会诊也轮不到你，你就给徐医生打下手就好。我给他打下手，不然呢？现在我宣布一项人事任命，徐医生就是我们江城私立医院的新任务。什么？感谢院长的信任，我一定不负众望。让他主导？叶郡主，你是在拿病人的命开玩笑？徐医生乃是嘉里敦医学院毕业的，是我高价从国外挖回来的人才。他上个月在《柳叶刀》发表了一篇名为《脑干手术入路选择》，可是引起了许多外国专家的重视。论文影响因子极高，你说话给我客气点，他没能耐，你能比他强？人才。上个月刚搞砸2台手术，家属这么多投诉信，还在你桌上吗？等一下，你说脑干手术入路选择是他写的？不然呢？现在国际上好多医院都在找医方，我不用他做手术，难道用你？放屁！明明是我写的，原文都在我电脑里。徐一帆，你个卑鄙无耻的小人，你竟然把我的论文拿去发表，你这么不要脸吗？清风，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！你的论文，你怎么自己不发表？人家一帆连底稿都给我看了，你还说是你的？哎呀，院长，要不这样嘛，我把我的论文让给秦主任，我不想看到你们2个吵得这么凶，大家都是一个医院的嘛。不行，是你的就是你的，谁也抢不走。你的水平比秦风高多了，给首富千金做手术的事情肯定是你来做。叶千楚，你简直疯了！你竟然信他不信我！够了，你给我闭嘴！我这个人向来认赌不认亲。哎呀，院长，我看秦主任好像脸色特别难看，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呀？院长，您还是要多关心一下他才好。你身体不舒服，你身体不舒服，竟然还给我霸占了主刀医生的位置，我影响到病人怎么办？李小姐的脑瘤，今天脑干误差只有0.1厘米，你知不知道？哎呀，秦主任，您没事吧？走开！天哪，院长，您看秦主任身上的药居然是曲马多。你居然一直靠这个维持手术状态，你知不知道超剂量使用曲马多镇痛剂，要是被媒体拍到会怎么样？去年台风天，我连续做了36小时的手术，你怎么不问一下我怎么坚持下来的？
从现在起，你停止检查。你去准备新闻发布会，就说秦医生因病休养。好一个因病休养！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医院，而你现在在拖医院后腿。好得很。我为了你的医院拼上了这条命，现在倒成了你的累赘。有些牵挂，住得像山疤，越是不碰它，越更硬的痛在哪？走吧，医院资质已经被吊销，已经没有希望了。谁说的？药还能开着，就还有希望。从零开始，你知道要熬多少年？10年不行就10年，10年不行就1辈子。不管是高峰还是低谷，我都一直陪着你。从门诊重新做到2级医院，那得把你累成什么样子？我宁愿医院倒，也希望你好好。我的今晚整理它。这些年，我替你干过多少台手术，熬过多少险。现在，你眼里只剩下这个跳梁小丑。秦风，你给我摆什么老司礼？立刻马上给徐医生道歉。叶群主，我什么都可以忍你，但现在病人命悬一线，你竟然以给你手术刀都打不稳的迎难主刀。好，既然你这么说，从现在起，你被开除了，给我滚出去！你让我管，我生病是因为什么？还不是为了你的医院没日没夜的干。你现在要把我一脚踢开。叶清楚，当初说宁愿医院倒闭，也不愿我受苦的人是谁？这道疤是3年前连夜抢救世上留下的刀疤。用这些是为了给你医院撑门面而打的封闭针，你忘了吗？当初说宁愿医院倒闭，也不有我受苦的人，现在为了一个莫名其妙的人，要把我一脚踢开！站住！签了这份医疗责任承认书再走，免得以后你那些病人闹事，影响我们的生意。叶清楚，你个肉腿的！清风，你干什么？我秦风行医10年，从来不需要一纸文书来做担保。凡是经过我手的病人，我都会用我的命去做保。别在这里给我发疯，这里是医院。哎呀，院长，您小心气坏了身体呀。这样吧，秦主任，您要是不愿意签，我帮您签，我来给秦主任做担保嘛。院长，徐一凡，你这副嘴脸，不去演戏还真是可惜了。秦风要是有你办的选择，我就不会这么生气了。徐一凡，你装给我装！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，都是我多嘴了啊。不过秦主任之前确实收过病人的心意啊。什么？你居然还收病人的红包？你的良心喂狗了吧？红包？难道是？秦医生，我真的做不出来手术费了。你别这样，快起来。万爷，你把这个疤
先是小费吧。啊，之前是没说明写。哎呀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就把费交了吧。这就是你说的红包啊！我亲眼看到他收的钱，难道那个是？叶庆主，我们认识25年了，你现在为了相信一个小人的挑拨，还不信我？我再也不想看到你。保安，给我把他拉出去！我们医院虽然是私立医院，但也不需要你这种连病人红包都坑的叛类。叶庆主，你会害死病人的，他就是个骗子、小偷。松开！我自己会走。哎呀，院长，消火，明天的手术啊，交给我。终于清静了。什么终于？不就是一包的事儿吗？等老子一战成名，嘿嘿，到时候不仅要你这个院长跪着求你，我还要你。我只是对他太失望了。还好有你在。明天的手术直播就靠你了。院长放心，保证完成任务。秦风，你当初不是说我没资格进这家医院吗？现在老子不仅进来了，还占了你的位置，让你滚蛋！连你的女人也一起笑纳了。据我所知，脑干胶质瘤伴发血管畸形，成功的案例呀只有1例，并且呀还是在国外。一个小小的私立医院，竟然用这种手术来赢检，简直是自不量力。你们错了，脑干胶质瘤伴发血管畸形，还有一个成功案例，主刀手就在我们江城私立医院。这个手术成功率只有5%，我都不敢用我的这个职业生涯来做这种手术。你说的这个人，他有把握没有？如果能够成功，那评级也可以通过，如何？我们继续看吧。一帆，今天的引检手术就全靠你了。只要成功了，我们就有望升级为3级私立医院。院长放心，有我在，今天的手术不会有任何问题。哎，李首富和江会长来了，病人也到了。要不是你们前年完成了我父亲的肿瘤手术，我是不得选择你们这种2级私立医院的。当然啊，如果说这次你们把我女儿的病治好，未来啊，我会给你们医院投资10个亿。人省医学协会也很重视这次手术，只要你们能够成功，我会亲自给你们江城私立医院送上3级医院的牌匾。谢谢林首富和江会长的信任，我们马上就准备手术。有一帆在，一切就请2位和领导们放心。不是秦风主刀吗？他呀，他是毕业于国外顶级医学院，被我特招进来的外科专家徐一帆。换人了吗？那给我父亲做肿瘤手术那个秦医生呢？啊，秦风他手术能成功，其实全靠一帆在背后指点。今天这个手术啊，也该让他走上前台了。非常感谢院长给的机会，请2位放心，有我在，今天的手术成功率绝对是100%，绝对不能让徐一帆上手术台。秦风，我还以为今天是你主刀呢。林总、会长，是这样的，秦风他嫉贤妒能，还收病人的红包，像他这种人渣，早就被我开除了。什么？还有这种事？像你这种败类，以后根本就没资格再当医生。小峰，秦医生，这可不得行啊！我孙女的手术只有秦医生才可以做，其他人都不得行。林老太爷，您当年能手术成功，靠的不是秦风，而是徐一帆。没有他的帮忙，秦风是绝对不可能完成这种高难度手术的。对呀，秦主任没有我，连病人的血都吃不住。什么？
你连血都止不住，还敢主导我父亲的手术，现在还敢来祸害我女儿，赶紧给我滚！要不然就不要怪我不客气了。推荐即将开始，徐医生，你做好上手术台的准备没有？哦，好的，我马上去。等一下，不能让他祸害别人。秦主任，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诋毁我，万一影响我的心情，导致手术失败的话，这个责任谁来负？敢在我女儿的手术现场闹事，我看你是不要命了！来人，把他给我丢出去！小风，秦医生，秦医生，我看你们今天谁敢动手！一个区区的林家，我是不是给你脸了？我还要赶着去救人，没空跟你们在这儿浪费时间。你好大的口气！在整个南省，除了省会的秦家，我看有哪一个不把我林家不放在眼里面？那巧了，我就是你口中的省会的秦家。你现在要动手的，那是我们秦家的少主。你说是就是啊！够了，不是吵架的时候。小风，你也看到了，这里不欢迎你。这些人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那是他们自作自受。于院长，你确定这个人成功的进行过脑干胶质瘤切除手术？我感觉他甚至连医学院都没毕业。看他的操作，有没有行医许可证就是个问题。不对呀，这个不像秦风，这种级别的手术，在大夏的话，只有秦风才能做哟。是哪个蠢货把他换下来的？李院长，不用找补了，这种人呐，根本没有资格上手术台。我看江城私立医院呢，不仅没有资格升级为3级，应该呀降级为门诊才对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今天的手术，江城医院完全是十拿九稳的。这个秦风到哪里去了呀？看起来他的手法都不是很专业，任何专业的外科医生都不可能从那里下刀才对。感觉这个人完全没有大型手术的经验呢。非检就让这种人主刀啊，怪不得是私立医院。你也听到了，徐一帆他根本就是个生手，你会害死病人的。你现在赶紧把他换下来，还来得及。一帆毕业于医学圣地，家里蹲医所，又有顶级论文在《柳叶刀》发表。你们这些庸人还没到达他的层次，也敢在这里评论他的手法？他这个缺口完全违背医学常识，任何一个医学院都不可能这么教。徐志宝，你马上让我去手术室，不然病人马上会血崩的。肿瘤物切除了，手术已经成功90%了。不愧是国外圣地出来的高材生哦！刚刚我们都误会他了，这么复杂的一个手术，他居然能够切出肿瘤物来，怪不得林首富会让他的女儿到2甲医院来做手术哎！这种级别的专家，放眼大夏都是顶尖的呀！手术即将成功，秦风，你看到没有？任凭你怎么跳脚都没用，徐一帆他就是比你医学一万。不，你马上会为你的愚蠢付出代价。马上准备缝合，然后就可以宣布手术成功了。一般人确实做不了这种手术，还好老子当初把秦风的手术过程录下来，跟着练，照样能把肿瘤切下来。完了，被人血崩了！啊，这怎么可能？快！没办法止住血了，别人可想生命体征降到最低，随时都有生命危险了。快！止血钳给我！完了！有女儿啊！怎么回事啊？为什么会这样啊？
按照病人这个情况，如果3分钟之内不能止血，马上就会脑死亡。怎么会呢？没想到这场手术的主角完全是个外行，这就是你吹嘘来顶级外科医生的手段吗？这种级别的手术，就是我也很难完成，失败也在所难免，就给病人收尸啊。至于江城私立医院，我看呢，就应该吊销他的医院资格证。不，手术还没有完全失败，只要秦风出现，就有机会。江城医院这帮蠢货，竟然把他给换掉了，简直是置病人的死活都不顾了。秦风啊，你会出现吗？叶庆主，你必须给我交代，到底怎么回事？要是出任何意外，你们整个医院的人都要陪葬。叶青竹，既然你们没有这个能力做这个手术，又怎么敢申请卫健委的非检和资质升级？现在病人垂危，你要负全责。不，病人还有救。你说的是真的？只剩几分钟时间，现在还有救？秦医生啊，我求求你了，一定要救救我的孙子啊！秦风，你是不是真的有办法？这个手术不仅伤害了病人，也损害了我南省医学界的形象。只要能够救人，你不管提什么条件，我都答应你。不过，现在病人大血崩，只有1-2分钟的时间，你真的有办法？我是个医生，救死扶伤是我的天职。别说3分钟，就是30秒，会竭尽所能。风，你弟弟，哎，秦医生，你的身体状况已经不足以支撑这场手术了。当我成为医生那一刻起，我就已经决定，就算是死，也就死在手术台上。你不能进去，一方还在手术。给我看！小风，小风，我正式宣誓，将我的一生奉献给人类，我将首先考虑病人的健康和幸福。让我再吻起你的脸，任泪水铺满了双眼，随我眼泪满面。谢谢，你们这是什么？要真的感谢你，真的很感谢你的平凡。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手术，因为你的愚蠢，你不仅伤害了一个爱你的人，更伤害了一个拥有赤诚之心的医者。这样进来的？哦，都怪你打扰我手术，才导致手术失败的。像你这种人，不仅没有本事，还将错误推到别人身上，简直无可救药。哎，你们都看见了啊，因为他打扰我手术，所以我手术才失败的。手术没有失败，只是钱。另外，安排心脏勃起，病人还有一线生机。哼，这可是你自找的呀！要是病人出事儿，那就都是你害的，和我没有关系。手术到。一凡，情况怎么样？庸医，你把我女儿害惨了！要是我女儿有半点闪失，老子要你娃来赔命！今天这个手术出现这么大的失误，要是患者出了问题，你跟江城医院要负全责。哎呀，我本来已经成功止住患者的血了，眼看马上就要抢救过来了，结果秦风突然冲进来，抢走了我的手术刀。那现在病人情况怎么样？病人现在情况很差，病人都那副样子了，只剩一口气，横住都救不过来。你秦风不可能有这个能力起死回生，把责任都推给你，老子就安全了。
什么叫情况很差啊？林总，刚刚手术的画面你也看到了，病人出现了大血崩，各项生命指标都降到了底，已经是手术失败，节哀顺变了。啊？什么？我的女儿！手术成功，手术成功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按照病人的状态，已经是半只脚踏进了鬼门关。你能把他救回来，还切除了肿瘤。不仅如此，我还扫除了病人的其他病状。按照这个方子做药的话，好好调养身体，3个月之后，病人就可以正常生活了。真的呀！谢谢秦医生，谢谢你啊！谢谢。应该的。弟弟，你必须尽快接受手术啊！不过，病人的这个肿瘤可能会发生骨转移，所以我还是建议做一个全面检查。这个事呢，就不需要你来操心了。这一般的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意思？秦风啊，今天这个手术之所以能成功，那都是因为之前有我切除了病人90%的病灶，而你不过是半途跑过来抢功劳的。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按理来说，确实是许一帆切除了90%的肿瘤，但是最后那10%才是考验能力的时候，只后来出现了血崩。就算是出现了血崩，我也能够应付。如果不是他中途出来捣乱的话，病人能更早的出院。徐一凡，病人差点被你害死，你还有脸说这种话？你会想他们，到底谁挽救的病人？这还用问吗？肯定是一帆。秦风，你还真够无耻，刚刚还摆出一副大义凛然的样子，冲进手术室，然后直接把别人一帆的手术成果抢走，还在这里大言不惭。我盗取他的成果，我是救病人，救你的医院。好了，你就不要在这装模作样。我可是写出了脑干手术路选择这种顶级医学论文的人，远远不是你这种在2级医院干了10几年的外科主任能比的。这篇论文刷新了大夏国内对脑干手术的认知，直接将手术成功率拔高了50%，将高位手术直接变成了普通手术。真的是徐医生救了我女儿呀！好，既然你们都信他，那我也无话可说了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你们还是给患者做一个颅骨和子宫震吧，万一发生了骨转移怎么办？我说了，这个事情你插不上嘴。好，既然我说话没有分量，他们跟我一起完成的手术，都看到了骨转移的风险。你可以问一下他们，到底有没有这个必要做检查？对，院长，这个患者虽然他那个病根已经切除，但是有骨癌转移的风险，建议做个全面检查。对，秦医生的专业水平毋庸置疑，要不是他出手，病人差点死到手术台上。你就听劝吧。好啊，秦风，你可真有本事，你连他们你都收买了。那照你们这个意思来说的话，这台手术的成功跟我就没有关系了。本来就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咱们医院这么多年，一直是秦医生操刀，从来没出过什么岔子。结果你一来，病人差点死在手术台上，你还敢邀功？你们可以不信我，但其余人的话你们总该信吧？我对功劳没有兴趣，我只想对病人负责，马上安排检查。秦风，你少用这种方式来威胁。既然你们2个都被秦风收了，那就跟他一起给我滚出江城医院！走就走，你要让秦主任走，我们也早就看你不爽了。今天要不是秦主任出手，我们都得完蛋。正好你的下回出事，大家都得背负。其实你们没有必要这样做的。这个江城医院是你一手撑到现在的，这个徐一帆，他除了会讨好院长，他还会做什么？就是离开你，江城医院还算个什么？还有什么好待下去的？你们好的很，你们走得正好，省得我花时间优化队伍。你这不是优化，你是裁员裁到大动脉。我们还要手术，走吧。李先生，我真心的建议你，给你女儿做一个检查吧。如果江城医院不给你们做，你们就转院吧。这个
都听秦医生的，赶快做检查，不然我孙女出了事儿怎么办嘛？我才是主刀医生，听我的，病人不会有任何情况。秦风这种庸医，懂个屁！没错，林老板，接下来呀，您听一帆的就行。这个秦风开的药方啊，乱吃不了。不吃我的药，患者今晚就2次血崩。小事发生的骨转移，还会钻心的痛。万一要是休克了，还会有生命危险。好了，秦风，这里已经没有你的说话权，给我滚！叶青竹啊，叶青竹，你还真是不把患者的命当回事儿啊！都到这个地步了，你还在写这个废物的话？一帆的论文在《柳叶刀》上发表，而你在江城医院混了10年，你说我该信你，还是信一帆？行了，我不想跟你说这些，我就问你一件事：万一要是出事了，你负得起这个责吗？我说过了，有我在，病人不会出任何问题。我相信一帆，就算病人真的出事，他也有能力搞得定，就像今天这样。好，要是真出事了，你别跪下来求我。放心，这是我们这辈子最后一次见面，我怎么可能请？弟弟，小凤，你现在安心做手术，什么都不要想。爸，啊，我的头好痛啊！啊，怎么了？你不是好了的吗？怎么又痛起来了？完了，伤口怎么又开始流血了？不是已经完全止住血了吗？啊！秦医生说必须要吃他开的药，否则的话就会血崩。你看吧，应验了。哎，而且他莫名其妙的头痛，未必真的是骨转移了。啊！叶青竹，徐一帆，我女儿又发病了，你们必须给我交代。林首富，你放心，有一帆在我，没有什么事情的，我们马上就安排检查。姐，我要去救人，病人在江城医院，还是今晚就会发病。叶青竹不是说了吗？你现在在那个医院里面已经没有话语权了，你又何必管这些？他们根本就搞不定。要是真发生了骨转移，整个大厦除了我，怕是没人做得好这个手术。你让我去，让我去。那个也是病人家属自己的选择。给少爷打全麻，准备手术。不可能，怎么真的发生了骨转移？就算是骨转移了，我也能搞得定，别担心。不行，我不相信你，还是请秦医生过来做。这个级别的肿瘤骨转移处理起来要比正常的难好几倍。徐医生，你那个人真的行吗？要不把秦风喊来搭个手？江会长，难道你也相信之前那些手术都是秦风做的吗？上一台手术，秦医生也经手了，2个人一起会诊，成功的把握性大些嘛。嗨，那秦风就是个抢功劳的，没有他，我早就成功了。他的话根本就不能信。没错，会长，你不要忘记了，一帆毕业于名牌医学大学，而且发表了顶级医学论文。秦风就是个3流医学生，又没有什么学术成果，根本就没有能力参加这种级别的手术。哎呀，你们不要在这东说西说，产生幻觉了，马上救人！要是再错过我女儿的治疗时间，我把你们弄痛！林老板，你放心吧，过了今天晚上，我们一定还你一个健健康康的林氏千金。没有你，照样能行。完了，这咋切呀？这种骨转移的肿瘤，老子估计不会搞啊！这不，一帆，情况怎么样了？有我在，你放心吧。啊，该死！你这一刀下去，根本就没有切到肿瘤，还引发了2次出血。算了，快给血！快！完了，这止不住啊！这个姓叶的，这就是你口口声声说的徐一帆能救我女儿，就是这么救的。看这个许一帆根本没能力做这个手术，快给我准备手术服。
现在什么情况？血是止住了，但病人这个骨转移确实太严重了。秦风说的对，要是早点检查，提前做手术，可能还有救。现在，病人经过了一次大血崩，身体虚弱的不得了，已经经不住第3次手术了。这个肿瘤随时可能要了他的命。什么？哎呀，都怪我！老子错信了你们2个，耽误我女儿的救命时间了。现在还有最后的机会，赶快求秦医生过来。这种手术只有他能做呀。秦风他根本就没有能力。闭嘴！当时是你把秦医生赶尸走的，我要你现在立刻马上，哪怕是磕头下跪把他给我请回来！来人，压制刀！秦医生在不在里面啊？求求秦医生救下我女儿吧！没空，秦医生现在也在手术。秦风，你是故意躲着我的，对不对？你口口声声说医生的天职是救死扶伤，可实际上你现在肯定是躲在里偷偷的看我笑话，是不是？这就是秦医生的人，已经全部坏死了。如果我们再晚一步的话，他都……秦风，如果你觉得报复我很快乐，我也无话可说。但你如今眼睁睁看着病人死去，是不是太过分了？过分！我弟弟这么多年在你医院里面累死累活的，差点连命都丢了。睁大你的狗眼给我看清楚，这就是连命都差点丢了的结果。天哪！正常人的肝要是烂成这个样子，早就死了。秦风，他竟然为了江城医院累成这个样子。不，以我弟弟的本事，天大地大，他在哪里不能做？就是因为你的一句话，他差点连命都丢了。你呢？良心被狗吃了吗？我不知道，我以为他是装的。你不知道，你什么都不知道。反正我弟弟说什么你都不相信，这个废物他说什么你都相信。行了，以后你们医院有什么后果自己承担。现在马上给我滚！不能走啊，不能走！我女儿命悬一线，秦医生就是最后的希望了。就是啊，赶快求秦医生出山吧！啊，我晓得秦医生对我们有意见，但你们2个也给老子跪倒！难道我真的信错人了吗？秦风，你要是真的有能力救人，就站出来，证明我做错了。你本来就错了，我弟弟早就给过你忠告，你自己不相信，偏偏要信这个庸医的话。那现在这个病人有什么后果你自己承担。不！如果秦医生不出手的话，我女儿就彻底完了。我弟弟现在刚做完手术，他不可能去救你的女儿。弟弟，你怎么这么快就醒了？我去救人，睡不着。这是天生的劳碌病，麻药都麻不到。谢谢秦医生。张医生，我现在做不了手术，麻烦你帮我背刀，去江城医院救人。我全程视频辅助。好，可以吗？没问题。能得到秦医生的指导，是我8辈子修来的福气。好，马上安排手术，我全程指导。好的，马上去。你还能撑得住吗？不劳叶院长关心。要的，要的。马上安排人把我女儿从旁边的私立医院转到国立医院来，这边有专家给她做手术。还好有秦医生，不然我女儿就完蛋了。等我女儿脱离了危险，我再给你们算账。你这病人病危了，肯定是家属没照顾得好啊，凭什么怪我们呀？医生是病人的第一负责人，你连医嘱都没给病人聊，又不给病人做检查，现在出事了，不怪你怪谁？江城私立医院
被取消了2级私立医院的资格，直接降成1级了。要不是我弟弟力挽狂澜，这个医院现在已经降为门诊了。10年努力，一夜归零，这都是你自己的选择。叶清楚，你难道还没有明白吗？这个人就是一个什么都不会的骗子。一个毫无能力的骗子，又怎么可能在国际顶级刊物上面发表 S 级的外科手术论文？我承认，也许你的临床手术能力确实厉害，但你也不能否认一帆的实力。这次只是他的失误。谢谢院长的信任。10年前，我能让江城医院从门诊爬到2级医院，现在我有一帆的帮忙，我们要重新爬回现在的位置，也只是分分钟的事情。是吗？那就祝你们顺利了。我要远程指导手术，麻烦你们离开。清风，你就看着吧，我相信我的选择没有错。一帆他就是要比你优秀100倍，没有你，我照样能让江城医院重返正轨。钱医生，谢谢你。不客气，救死扶伤是我们的本分。再见。为了这个本分，你已经牺牲的太多了。好在你现在终于可以放下来了。不，我也不可以放下。但是你已经上不了手术台了，现在这样就是最好的选择。回家继承家产，做一个富家公子，哪里不好吗？哎呀，院长，哎，清风，你这次手术让我们医学界高层见到了你的实力，但他们不知道你的学术能力比手术能力还要强。我们国医院呢，最需要你这种人才。院长，你也看见了，我弟弟才做完手术，身体还很虚弱，需要休养，而且他以后都不当医生了。什么？清风，不当医生的话，那我们大夏医学界损失太大了。院长，你别听我姐的，我是不会退出的。小风，姐，虽然现在我已经上不了手术台了，那我就专心搞医疗学术研究，在理论上为医疗做贡献。看来你这一辈子已经打算献给医学了。在我宣誓希伯来克里誓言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做好决定了。这个天底下还这么多病人等着救，既然我已经上不了台了，那我至少还是要在幕后出力的。清风，你的医术令人佩服，但你的医德，连我这个老头子都觉得自愧不如。我们国医院特聘你为首席院士，这就是委任书。首席院士，院长，我当首席院士的话，这个资历怕是有点不够啊。当年我去医学院讲课，要不是你给我提材料搞方案，我怕是连院长都当不成了。首席院士就是个虚名，我觉得还配不上你。既然院长坚持，那我就不推了。在我进入国医院之后，我一定会拿出120%的劲头，来攻克更多的难题。正好，大夏医学科研论坛峰会马上就要开了，7天之后你替我参加。你再准备一个学术报告，等报告做完，我再给你加冕首席院士，就没人敢说闲话了。谢谢院长栽培，你能加入我们国医院，都是我们的荣幸。好，我得走了。院长慢走。哎。既然弟弟你这么坚持，那我这个做姐姐的也只有支持你了。姐，谢谢你，是你一直陪着我，我才能一直更加坚定的走下去。既然我要参加这个论坛的话，那我肯定要拿出一点真本事啊，不然怎么对得起我这个首席院士的名头呢？既然要做报告，那我之前那个脑干手术入路选择还不够完美，趁现在还有几天时间，我再整理一下，出个2.0版本，到时候一起发出去。院长，好消息！
我收到了大夏医学科研论坛峰会的邀请，到时候要上台做报告，还要领奖。真的啊？这可是我们大夏医学界最高级的学术论坛啊！对呀，我的论文脑干手术陆路选择入选了《柳叶刀》杂志的 S 级学术论文，所以说才有资格参加这次的学术论坛的。能参加我们大夏医学界最高级别的学术论坛，一帆，你果然比秦风优秀100倍。嗨呀，比秦风优秀算个什么呀？哎，据说啊，这次国医院首席院士也要来，听说他还蛮年轻的，也是心脑外科的顶尖大佬。你的论文刚好和首席院士的研究领域相匹配，说不定咱们能借着这次学术报告的机会，攀上首席院士的大腿。哎呀，对呀，凭我的能力，还有我的论文，肯定能得到首席院士的赏识。到时候有了他做靠山，我们江城医院就能从一个小小的门诊一飞冲天，重回2级医院。国医院可是我们大夏医学界的顶层，有他们点头，江城医院直接升级到3级都有可能。这是咱们千载难逢的机会，一定要把它把握住。放心，有我在，一切安心。清风，你看到没有？没有你，我和一帆很快就能让江城医院爬上去，不是爬得更高。上一版脑干手术入路选择，在我看来只是70分，经过这次升级，起码100。姐，写完早点休息，趁热喝辣。姐，你知道吗？以我这篇论文为指导，脑干手术的成功率起码可以提升到95%。从今天开始，脑梗手术跟个阑尾一样简单了，就有无数病人可以得救了。不愧是我的好弟弟，但是早点休息。毕竟我是要以国医院首席院士的身份参加论坛，这一篇论文还是有点不够吧？现在有几年时间，我想多搞几个选题，攻克更多的难关。你就是徐医生吗？哎呀，久仰久仰的，你这个脑干手术入路选择，简直是开天辟地般的学术论文啊，让我们学到了好多。也只有这个级别的学术论文，才有资格被邀参加报告。你这么年轻就站到前台了，绝对是我们大夏医院的一颗新星啊！哎呀，别这么说嘛，我之所以能够发表这种成果，全靠叶院长在我背后鼎力支持啊！都是你自己能力强。要是10年前你就是江城医院的外科主任就好，这10年都被秦风给浪费了。我听说江城医院要升级3级医院，结果怎么样了？有许医生这种临床学术双料大统赛，应该稳当了。当天的检查出了点意外，没有评上。不过我们有徐医生在，江城医院升级为3级只是早晚的问题。那必须的啊！据说今天国医院的首席院士也要来论坛啊，我的这个论文啊，肯定能惊艳全场，让这个大佬看得眼睛都发亮。就徐一帆那个本事，连门槛都摸不到，还想获得首席院士的青睐？你怎么来了？大门朝天开，我怎么来不了？哼，只有顶级医学专家才有资格受邀，你以为这是菜市场吗？你想来就来啊！放心吧，我也是被邀请过来的。你也是受邀进来的？你的入场证呢？我怎么没看见啊？我又不是嘉宾，说那个干什么？我这张脸就是最好的入场券。行了，秦风，你根本就是混进来的，何必说这种话，徒增笑柄呢？你说我是混进来的，那就是吧。麻烦让路。哎，没有入场证是不能进的，你不知道规矩吗？算了，让他进吧。别忘了，今天可是我们的大日子，你要上台做报告，还要跟首席院士见面，正好让他看看你的本事，让他知道你和他之间的差距有多大。我和他之间的差距，比人和狗之间的差距还大。说什么？清风，你现在也就剩下一张嘴印了。哦，我知道你是为什么来，
你是觉得我们江城医院马上就要再度崛起，我和一帆会把你远远的抛下，所以你跑过来求我原谅，想要回到我们医院，是不是？你如果想回到我们江城医院的话，也不是不可以。不过，以你的水平，怕是只能从护工做起哦。叶青竹，你未免太把自己放在眼里了吧？我还要做报告，没有时间跟你们在这里扯。做报告？你凭什么呀？你只是普通医学院毕业的，连研究生都不是，做什么报告？请要做报告的老师上交文档 U 盘。哦，来，哎，这个人啊，他连进来的资格都没有，他所谓的报告，怕是跟厕所的纸都没两样。我有没有资格？待会儿你就知道了。算了，秦风，你有几斤几两，我还不知道呢。我劝你不要上去丢人现眼。我丢人现眼？没有本事的怕是他吧？你凭什么上台呢？就凭脑干手术入选择。今天我可是特邀嘉宾，今天最重要的评委是国医院的首席院士，他刚好也是心脑外科的专家，我的论文肯定能得到他的亲眼相加。我劝你还是不要拿那篇论文上去丢人了，那是我的成果。你说那是你的成果，证据呢？别人一帆可是连底稿都给我看过的。我今天就把话放在这里，你们要是现在离开，或许还可以留一点颜面，再等一会，不回来。大夏医学科研讨论峰会即将正式开始，有请各位评委入座。走吧。今天还有一位重量级的嘉宾来到我们的峰会，就是新入职的首席院士，今天也是他的就任的仪式。在今天的会上，国医院的院长也将会要为他颁发首席院士的奖章。秦风，你要干什么？会议马上开始吧，我当然是要到我该到的地方。你连进来的资格都没有，你还想上台呀？有请今天的第一位学者上台进行学术分享，他的论文题目是《脑干手术输入路选择方案2.0》，有请秦风。啊？这是我写的论文，为什么他上去啊？秦风，我还以为你要来干什么，没想到你竟然当着政府的面抄袭，你当在场的都是傻子吗？这怎么回事？我记得脑干手术入路选择的原创作者是徐一帆呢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拿别人的成果来演讲，组委会怎么让他进来的？到底什么情况啊？这是评委，这个人就是个抄袭狗，就该把他扔出去。脑干手术入路选择，那是我写的，该滚出去。是你这个倒贴狗。另外，我的论文升级到了第2个版本。虽然你抢走了我的署名权，但是它的原创性够我单独发出的。放屁！我的论文完美的很，你以为你自己加点东西，论文就变成你的啦？你当评委和这些大佬都是傻子吗？你要是懂点学术常识，就应该知道脑干手术的难度有多大，就不会说出这种话。一帆的论文已经很完美了，你怎么可能还能升级？不错，这篇论文我刚好看过，我觉得这个方案已经非常完美了，在整个大夏的医学界，不可能还有人进一步的优化。我也赞同，能上台的呀都是大牛，像你这种跳梁小丑，完全就是上台丢人现眼的。秦风，看在我们10年的交情份上，等会儿我会帮你求情。你现在马上下去，然后把讲台让给一帆。不好意思，我不需要你帮我求情。你们说我抄袭没有本事，那都是空口白话。到底是抄袭还是超越，看完才知道。看什么看啊？就你这个垃圾东西，拿给评委们看，就是脏了他们的眼睛。这么着急在害怕什么？虽然你抢走了我的署，但你偷走我头脑的知识。我不相信你有这个能力。你这种情绪化，跟你说，两位评委，麻烦你们好好品鉴一下，我到底有没有完成迭代，到底有没有资格上台演讲。你这个原创性在哪里嘛？你的开篇和徐一帆的开篇是一模一样的，简直是瞎搞！哈哈哈哈哈！林峰啊，你果然是上台来丢人现眼的。
你这个论文的开篇和我的论文是一模一样的，你居然还敢拿给评委们当面审看？只是开头一样而已，中间的论证跟结尾都是有新东西的。看完再说话。看个屁呀！拿给评委们看就是浪费时间。秦风，你现在离开这里还来得及，万一把事情闹大，小心被整个医学界封杀。不要忘了，今天首席院士也会来。写的是什么？看见没有？你都已经把评委们给惹急了，有什么资格站在这儿啊？赶紧给我滚下去！是吗？废话，你真的是给脸不要脸。既然你不滚下去，那就别怪我叫保安了。等一下，你这个方案比徐一帆的更成熟安全，可以把手术成功率提高到95%以上，简直不可思议啊！怎么可能啊？现在你清楚了吧？虽然你抢走了我的书，但是你改不了论文的内容。我的2.0版本甚至超越了原版，到底谁是真作者？你自己心里有点数。对，如果你是论文的原作者的话，那你应该拿出2.0版本才对呀。看了这个版本，我才发现原版本的错漏和缺失，你身为原作者不可能不晓得呀。这么说，他才是原作者哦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秦风居然真的拿出了更优版，还被证明他才是原作者。我只是没有时间嘛。我之前是准备改进脑干手术入路选择的，但是就是没有时间嘛。要先忙着医院升级的事情，还有迎接非检的事情嘛。都这个地步了，你还在狡辩？我有什么可狡辩的吗？这个论文我就是原作者，论文的底稿我都拿给叶院长看过，叶院长可以给我作证的。我可以作证，脑干手术入路选择最初的原稿就是学生拿给我看的呀。他要是不是原作者，怎么可能有原稿呢？那都是他偷我的。你说我偷你的，你有什么证据啊？啊？我本来就觉得这个论文是有点问题的，所以说我才把改进的东西登记在电脑里边。哦，我现在怀疑是你偷窃了我电脑上面的内容，把它改写成了你自己论文上边。你不惜如此，都要盗窃我的署名权，你真的是卑鄙无耻！你这种贼喊捉贼的人，他真的是卑鄙无耻。我相信一帆，我给他作证，还请2位评委明鉴，也请在场的所有同胞都明鉴。所以，到底谁才是真正的论文作者？当然是徐一帆，我是他们2个人的院长，他们的能力我再清楚不过了。秦风，他不过是个30医学院毕业的，而一帆呢，他毕业于国际医学圣地，还是我们医院的顶梁柱。是的，叶院长跟秦风同僚10年，对他非常的了解。到底谁才是这个论文的真正作者？还请评委们擦亮双眼。秦医生啊，如果你再拿不出别的证据的话，那我们只有请你出去。等一下，首席院士和国医院的院长都要来这里，这个地方容不下你们这些人抄袭哦！抄袭者，滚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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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秦风，你的所作所为不过都是自取其辱，你现在赶紧回去，然后下去。你的能力我很了解，根本就不可能写出脑干手术入路选择这种级别的论文。是吗？本来打算在峰会结束几天后，才把我这几天的成果拿出来展示的。既然已经到这个地步，那我也不得不出来证明一下自己。除了脑干手术入路选择，我还有其他的论文选题，麻烦在场的评委以及同行好好品鉴一下。这么多医疗学术论文都是出自你一个人的手吗？心脏搭桥手术的新思路，脑癌骨移植手术的特殊接触疗法，还有这个造血干细胞与白血病的转移疗法，这些都是我为了科研峰会准备的医疗选题。这不可能，这里的每一篇论文都有实力冲击诺贝尔的医学奖了。以你这个实力，完全有资格申请国医院的首席院士喽。怎么可能呢？不可能吧？你们觉得不可能，但这就是事实。脑干手术入路选择只是我众多选题中的其中一版，我能发表比它更具有权威性的作品，这就是证明。事实证明，你确实有这个实力。整个大夏不，全球都未必能找出比你更有科研能力的人来了。这不可能啊！我跟秦风10年，
他有几斤几两，我还不清楚吗？我们士气为主嘛。我隐藏实力，只不过是不想给你造成压力。可我没想到会给你造成这样的错觉。你宁愿相信一个连手术都难不稳的废物，也不愿相信跟你一起打拼10年的放下。现在知道了吧？他不仅什么都不会，连论文都是偷的。你放屁！事实证明了秦风在医疗科研领域的实力，而你只有一篇论文，而且还是初级版的，哪来的说服力啊？除非你有能力拿出其他论文证明你这些能力，要不然啊，我们宁愿相信这个原作者是秦风。这些论文是我的，只不过我还没来得及发表，就被他偷了。偷到这个时候，你还在贼反中怎样？行啊，你说是我偷的论文，那这些论文里面有什么内容？说一下。这些是我早期的科研选题。后来我加入了江城私立医院过后，每天忙着去照顾病人，就搞忘了啊，对，搞忘了。结果没想到居然被你偷了，还拿来发表，也真的是可耻。这就说得通了。秦风不过是个普通研究生，而一帆毕业于国际医学圣地，他们谁才是更有科研能力的人，就不用我多说了。而且，像这种级别的科研选题，一个人是根本就不可能完成的。你们看时间，全部都是在7天内完成的。确实，7天之内就能够完成这种能上顶级期刊、改变医学界的科研论文，简直不是人能够做的。秦风，你怎么解释啊？冰冻30非一日之寒，这些都是我多年的经验总结，有临床实践，也有医学思考。我只不过是用这几天时间把它汇总为上。好了好了，你就别在这装了。我刚才说了，这种级别的选题根本就不可能一个人完成，除非顶级的医学院专家一起攻克才有可能。不错，只有一帆这种医学圣地的毕业生，才有资格和机会接触到顶级的医疗科研团队，跟他们一起攻关难题。你说你一个人就做到了，骗鬼呢？秦风，你怎么解释啊？我不知道跟你们怎么解释。等国医院的院长来了之后，你们就什么都知道了。哼，你还想见国医院院长？你也配呀！哦，我知道了，你今天之所以闹出这么大的事儿来，是为了报复青竹哟。啊！你在怪我把你赶出江城私立医院，所以在这里唠，想等国医院的大佬们来了，借着这个机会把我们两个都拖下水，是不是？清风，你还真是卑鄙无耻、阴险歹毒啊！我拖你们下水，你倒是想多了吧？我是说，等院长来了之后，你们在场的所有人都会知道我有没有能力出版这些顶级的论文水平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秦风啊，你就不要在这儿装了。你还想等国医院院长？你以为你是谁呀？首席院士吗？哼！我警告你，再不给我滚出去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我马上到会场了，为首席院士授勋，你们一定要做好接待工作，千万不要怠慢。我们一定好好接待首席院士，请院长放心。好的，好的。听到了没有？国医院院长要亲临现场了，还要给首席院士授勋。你如果再不走的话，要闯大祸了。别以为你在这里闹事就能把我们拖下水。今天的重头戏就是给首席院士的授勋仪式，耽误了这件事情，从此以后你在医学界再无立足之地，是吗？那不如我们等着院长来了之后，看一下到底谁主选。真的是敬酒不吃吃罚酒啊！你一个抄袭狗，你有什么资格站在这里？秦风，麻烦你立刻马上出去，不然我们就叫保安了。既然如此，秦风，你在干什么？你疯了吗？这是首席院士的位置，你还不赶紧滚下去！看来这个废物是存心要把事情闹大，然后把我们拖下水了。秦风，
这里是大夏医疗科研顶级峰会论坛，不是你耍猴的地方，请你立刻从这个位置上下来。保安，保安，保安在哪里啊？秦风，如果说你现在自己主动滚的话，还是可以体面的离开。但如果你非要在这里胡扯的话，小心被打断腿，扔出去。我要是出去了，今天你们这个峰会怕是就开不成。你以为你是谁呀？啊，这个位置是给首席院士坐的，可惜被你给玷污了。秦风，你在这里哗众取宠，最后只会引火自焚。你再不滚出去，就真的来不及了。首席院士和院长马上就要到了。秦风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国医院的首席院士了。你准备好了吗？我今天就坐在这里，等着院长过来。你真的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呀！哎，你们都看见了啊，这个废物赖在这里，死活都不肯走。既然如此，我看不如先打断他的狗腿，再把他扔出去。你是个混混吧？动不动就喊打打杀。这里是学术峰会，不是你的街头。这是你自找的，你这种人就只配有这种下场。上！我看谁敢动他！谁敢动他？不用，院长，您终于来了。你是谁？一帆是脑干手术入路选择的原作者，也是我们江城私立医院外科部的台柱子。是吗？是的。不仅如此啊，今天我还带来了全新的学术论文，请您过目。来，用不着了。哦，也是啊。今天这个废物不仅大闹会场，还敢霸占首席院士的座位，肯定要先把他收拾了再说。秦风，你闹来闹去，最终也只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马上滚出去，然后认错。我可以让一帆替你求求情，毕竟他是医学界的新星，一定会得到国医院的重视。说话有几分分量，能够免你几分罪过。是吗？我是不是还要谢谢你？金竹，你看到了哈，这个王八蛋就是典型的不见棺材不落泪，你还管他干啥呀？哦，院长，还请您亲自出马制裁这个王八蛋。哎，院长，闹事的是他呀，您打我干什么呀？打的就是你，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就是我钦定的国医院首席院士。怎么可能呢？院长，您应该是认错人了吧？秦风，他只是我们江城私立医院一个被开除了的医生，怎么可能会是国医院的首席院士呢？你们江城私立医院有眼无珠，开除了秦风，还让这个废物上任。没想到秦风真的是首席院士，怪不得他能拿出这么多顶级医学研究论文，只有这样才有资格被国医院特招为顶级院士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院长，他秦风只是一个3流医学院毕业生啊，而我呢，我可是医学圣地嘉里敦医学院毕业的呀。如果说他都能当首席院士的话，那我就更能当了呀。嘉里敦医学院，你是在跟我开玩笑吗？你说的是这个吗？怎么是嘉里敦职业技术学院的毕业证？你甚至都不是医科大学毕业的，这才是你真正的毕业证明。你从什么地方弄来的？我从什么地方弄来的？不需要你操心。这个肯定是你弄来的假资料，来诬陷我的。你凭什么能证明这个是真的？凭什么？就凭我秦家是省城第一家，只要我掌权，在整个南省没有任何一件事情瞒得过我秦家的法眼。什么？你是秦家的少爷？这不可能！你从来没有跟我提起过这件事情，你肯定是在骗我的。哦，对，
他肯定是骗我们的。你要是秦家的大少爷，又怎么可能跑到我们这个江城的私立医院来上班呢？这是秦家的名片，睁大你们两个的狗眼给我看清楚，他到底是不是秦家的大少爷？据说秦家的名片是镀金的，而且有特殊的印记。居然是真的！你真的是秦家的少爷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完了，难道他真的是秦家的秦风？竟然得罪了南城的第一大家族！我是秦家少爷，也是江城私立医院的一名外科主任医生。比起权力滔天的身份，我更愿意救死扶伤，和病人待在一起。你有这份赤子之心，难怪能有这番成就。秦风，你既然是秦家的大少爷，为什么一直隐瞒身份，瞒我这么久？我隐藏身份，只是不想给你造成压力。我不想我们两人之间有一条不可逾越的鸿沟。我对你和医院付出了一切，你怎么对我的？是无情的抛弃也幸福。弟弟，不用跟他们废话了。当这个江湖骗子进入医院的那一刻，他们就应该想到会有今天的后果。秦风，这就是你报复我的手段吗？报复？我弟弟没有你说的那么小心眼儿，是我替他鸣不平。要不是我挖出这个废物的黑幕，我弟弟还不知道被你们欺负成什么样子。他连个医学生都不是，竟然大摇大摆登堂入室，成为江城私立医院外科主任，吊销你的医院执照算是轻的了。像你这种人，应该马上抓起来牢底坐穿。你这个行医资格证都没有的江湖骗子，成为外科主任，把我弟弟这个国家首席院士拒之门外，我是该说你是傻呢，还是该说你瞎呢？徐一帆，你竟然敢骗我！我没有骗你啊，我只是跟你说我是家里的学院毕业的，我本来就是啊。还有啊，之前秦风说要审核我资质的时候，是你说的给我开后门，是让我直接通过的，不怪谁呀？啊，要怪就怪你自己蠢。你姐，院长，以前的事儿我不想再提了，就让这场闹剧到此为止吧。好，就按你说了办。来人，把这个庸医给我抓出去，送到执法队。院长，不好了！罗斯少爷的治疗方案出了问题，罗斯先生过来问责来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世界第一财团罗斯家族的少爷来我们国医院进行治疗，但是出了点问题。不过罗斯少爷是我的病人，跟你没关系。预备！儿现在生命垂危，必须给我一个交代。儿子生命垂危，难道不给我一个交代吗？你们干什么？这里是学术论坛，搞医疗学术的地方，别在这里闹。医疗学术，这个人差点噎死了我的儿子，我来找他麻烦，我有错吗？啊，没想到堂堂国医院院长居然出现了如此重大的医疗事故啊！看来你任命的这个首席院士含金量也不怎么样嘛。国内的医学水平确实一般，看来大侠的国医院放在国际水准，估计也只是个2流水平。罗斯家族是全球最大的财阀家族，我可以动用所有的医疗资源。要不是这个人拍着胸脯说能医好我的儿子，我也不可能在这个地方耽误这么长的时间。哎呀，没有想到您就是罗斯家族的家主啊！听说罗斯家族可是欧美8大财阀之首啊！不错，我们罗斯家族在全球可以只手遮天。要不是他把我儿子医成这样，一旦他有事儿，让你们大夏国医院再次消失。于院长，既然大侠国医院没有能力治疗罗斯家的少爷，您为什么还要不知死活的救治他？这不是自找麻烦吗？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儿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想办法解决目前的医疗事故。院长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有什么问题你跟我说，我帮你解决。没什么，罗斯少爷是我的病人，医疗事故也是我造成的，跟你没有任何关系。但我是个医生，有义务救治任何病人。院长，你给我说吧，我希望可以帮到你，毕竟人命关天。这个
是有点麻烦这个事情。有什么麻烦比病人的命还重要吗？罗斯少爷的病呢有些特殊，他是肺腺癌晚期，但由于有严重的先天凝血功能障碍，无法进行外科手术治疗，也没办法做放化疗执行方案，只能配合中医调养。病人这个病情确实有点麻烦，不能手术，也不能化疗，光吃中医药调养身体。但是他这个阶段的病情，光吃药已经没有用了呀。我现在不想听你们任何理由。儿子的病情加重，被你们耽误了5年，难道你们不该负责吗？罗家主，你儿子这个病情，任何一个治疗方案都不能痊愈。院长已经给你儿子续了5年命了，已经是个医学奇迹了，你怎么能这么苛责他呢？就是，这种病人多活几个月都算赚。院长竟然为他延续了5年，这在医学界已经是超群了。对呀，就算换做任何一个医者，也未必有这种高超医术。不想听你们解释。你们要是能医好我的儿子，就记我不救；但是，要是医不好，会动用罗斯家族一切势力，让你们大夏洛医院从此消失。你放心，我会想办法救治患者。大夏的医术差人一等，大夏的医院也没办法救人，还是我来吧。自我介绍一下，鄙人山本雄，来自东岛国立第一医院，东亚第一医者。这个山本雄什么来历啊？这么嚣张，居然还说自己是东亚第一。于院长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这个山本雄确实是东亚医术榜排名第1的医生，而且是内外科双料博士，不仅外科手术，还是内科医药，他都是顶尖的。论医术，我确实比山本雄差一些。不过这里是大夏的医学论坛，非请莫入。我本来也懒得来，怪就怪你们大夏的医生太没用，这点小病都治不好。你说什么？哎，算了，清风，怎么？我实话实说，让你们不高兴了。山本雄，你不要太嚣张了。罗斯少爷的病情很复杂，就算你医术比我高一些，你也不一定能知道，难也未必吧。罗斯家主，请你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给罗斯少爷治病。早就听说过山本医生的大名，如果你能治好我的儿子，我一定重金酬谢。我可以出手，条件就是你100亿美刀的投资。好，100亿没问题，只要你能治好我的儿子，1000亿都不在话下。还有就是，从此让大夏的医学院出名。山本雄，大家同为医者，何必多动手脚？哼，一个医疗水平都没有的机构，根本就不配在这个世上。李范，你到底是不是大夏医的？什么东道医生，是冲什么大夏医生来的？我只知道谁的医疗水平高，谁才配站在台上。至于像你们这种垃圾，就只配被淘汰。你这个人很有悟性嘛，在大夏当医生真是太屈才了。我可以让你进东岛联盟医学会学习，那里才是精英医者该去的地方。他这种垃圾，在大夏连医学证都拿不到，根本就是一个阴险狡诈、趋炎附势的小人。那是你们大燕医术无能。不管什么人，只要进入我们东岛联盟学会，我们都可以把他培养成超越大夏医生的精英医者。山本雄，病人毕竟是我们医院收治的，我已经安排了下一次的治疗机会，轮不到你来抢这个治疗名额，麻烦你再给我们一次机会。如果你们有能力，就不会变成这个样子。病人的病情很复杂，而且于院长一直都是主治医生，如果临时变更主治医生的话，可能会引发更大的医疗风险。罗家主，你再给我们院长一次机会吧。我知道口说无凭，要不这样，院长，我们来一次医学对决，给罗斯家主看一看谁才有资格治罗斯少爷，怎么样？医学对决？对，医学对决。医术对决是医者的擂台，胜负决定生死，不可轻言放弃。20年前，就是你们大夏医学会挑战我们东岛联盟医学会，就是你打败了我的父亲，
从此大夏医学会成为东亚第一的医疗机构，而我的父亲含恨而亡。当年是你父亲主动挑战，我不得不应战。你们才是侵略者，失败了还来找我们？我只知道弱肉强食。当年我父亲输了，那是他技不如人，而我今天站在这里，就是要医学前耻。你敢接受挑战吗？医学是拿来救死扶伤的，不是拿来争强好胜的。那你们就是认输了啊！罗斯家主，你看到了吗？他们连挑战我的勇气都没有，可见他们的医术有多差。山本兄，你别在这里乱说。于院长只是不想让医术变味，你这种做法完全是玷污医生这个身份。我只知道庸医是不能自称为医者的。既然你们不敢挑战，那就让我来给罗斯少爷治病。等我把他的病治好了，我一定会让罗斯家族灭了你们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让你治疗我的儿子，你一定要把我的儿子医好啊！哎，等一下，我接受挑战，不就等你这句话。我一定会打败你的。如果你们就这样认输的话，让我来治疗罗斯少爷，没准你们还可以体面的解散。但是你们敢挑战我，我就让你们输得体无完肤。大夏医术博大精深，谁输谁赢还是个未知。院长，这次对决凶险万分，让我去吧。冤有头债有主，这个东岛人是冲着报复我来的。再说了，这次比的是内科医药学，你擅长的是外科手术，帮不上忙。虽然我主攻的是外科，但我对内科也颇有研究。不管是这次对决，还是诊治病人，我都有把握。不管你们谁来，就一个字：输。你要怎么比？怎么比很简单呐、我们各自制造一种毒药，让对方喝下，谁能解毒，谁就存赢。怎么样？你这种对决，完全是奔着人命去的。万一要是解不了毒，那岂不是要伤及无辜？一个医者连毒都解不了，自己死了，那就怪他的医术不精。一个医术不精的医者，那就是庸医，死了就死了呗。山本雄，你欺人太甚！我可是给了你赢的机会，万一你赢了我，把我毒死了，我认。但是你要是不干的话，跪下来道歉，还来得及。我可以输，但我大夏医生的颜面不能让你在这肆意践踏。我奉陪到底。好，有你这句话，我们接着玩，看谁毒死谁。这一局我看你怎么死。这一局既分高下，也分生死，跟我比医术，你还嫩了点。就算你再看不起我，大夏5000年的药学源远流长，容不得你来碰瓷。5秒钟之内，毒性就会发作，只要你认输，我就给你解药，是吗？这药效好强啊！只要你认输了，我可以给你解药。向我认输，你想得美！配这个毒药，我是加了7749种去的，只要懂得药理，并且会配药顺序的人才会解。是吗？我看读书也不过如此嘛。这不可能啊！我配的是世界上最复杂的毒素，就算是要解的话，也要几个小时解其成分，并且再用几个小时在实验室配置实验才可以呢。那是你认为，在这个医学都高于你的我眼中，不管是医学层面还是毒学层面，
不过是个小朋友过家家而已。而我研制的解药，在药理层面上面可以解任何的毒素。这世上每一种毒药都有它独定的解毒方法，根本就不存在什么可以解百毒的神药。我怀疑他作弊了。秦风，你不懂就别在这乱说。我猜他应该是提前服用了催吐剂，毒药还没有进入食道之前就已经被吐了出来。服用任何毒药都始终处于一种安全剂量之内。至于他的解毒丸，根本就是假的。这小子有点东西，竟然看穿了我的手段。只要我不认，谁能抓得住我的把柄？呵呵，这只是你的推测而已，没有证据。何况我已经解了他给我的毒。于院长，这一次该你试试我的毒了吧？好。院长，院长，这就是个陷阱。他们刚才已经作弊了，我们只需要找到他作弊的证据就行了。我身为大夏国医院院长，如今箭在弦上，我不能不发。我就算是死，也要拼一下。院长，马上验血，毒性很强，检测要，护士，快！那你想抽血，恐怕抽不出来吧？怎么回事？抽不出来？这是最顶级的凝血毒素，根本没办法手写验毒。你好歹毒啊！以上擂台，生死无论，就算我毒死他，也是他咎由自取。看来大夏的医药学确实很落后哟。堂堂的国医院院长，医术真的是平平无奇呀！是不是快要死了啊？就凭你，连给我们山本先生提鞋你都不配！占了一分，反正他们也肯定输了。这种废物怎么会懂大夏的医术精妙？你就别在那嘴硬了，你看他都快要死喽！有我在，院长不会出事。怎么，你想给他解毒？我配置的高功能凝血毒素，连我自己都没有解毒的血清。更何况，以他现在的状态，也没有办法吸收任何的解毒药了吧？5分钟，他必死。有我在，就算阎王拉不走院长的命。弟弟，你还会针灸？我本来就是中医出身，后来才转的外科。大夏的医术就是垃圾，而这针灸就是大夏医学里面的糟粕。几根银针就想解我的毒，你等着瞧。怎么可能啊！这就救活了？他居然能解我都解不开的毒！大夏医疗果然神奇啊！这几针下去，比你10万分救活了，把解不了的毒素也解了。罗家主，你现在总该相信我们可以救你儿子的命了吧？秦风，你这几针啊，简直让我叹为观止。我本来以为你只是精通外科，没想到你在中医内科也很强。我们当医生的，能找到最合适的医疗方案才是关键，分什么内科外科嘛。这一次我输得心服口服。哎，那我儿子的病情就拜托你。这场闹剧正式结束，从现在开始，你们2个都将在医学协会上出名。保安，推出去。秦风，秦院士，我不是有意要陷害你的，都是他，都是这个疯女人骗我呀！秦风，你这种小人，我看着都觉得会死。秦风，你这个疯女人，你害死我了！秦风，
秦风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我以前是被小人蒙蔽了眼睛，所以才会做出之前那些事情的。你不是相信了小人，你是从来没信任。这是我之前一时糊涂。可我们俩毕竟是青梅竹马，你之前对我的好，我都还记得呢。我现在后悔了，我求求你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嘛！机会，我给你这个机会。这就是机会。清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只要能把地上的水重新装回杯子里，我就原谅你覆水难收。不懂吗？把他拖下去！弟弟，恭喜你成为国家的首席院士，获得武警荣耀。姐姐真的为你感到骄傲。不管是首席院士，还是主治医生，我这一辈子的理想就是为医学做贡献。不管在哪儿，都可以发光发热。秦风，你的医德医术简直国士无双，我都佩服。大夏有你这样的医者，未来必将登上医坛顶峰啊！